金链子小手表，一天3顿小烧烤，青春献给小酒桌，醉生梦死就是喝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冬天冷了把貂穿，墨镜一戴谁都不爱。老弟，你这个串烤得有点老了，咬起来是真费劲儿，最好再多放点辣椒，吃起来才过瘾。猴哥，下次我一定改进。来，猴哥，来口啤酒顺顺。好嘞，来2口，慢点喝，别噎着了。猴哥，等一下我去找2个母猴来陪你。哎，你小子，这个可以有，记得找漂亮点的啊。哎呦我的妈！嘿，你这家伙跑驾驶室干什么？俺刚考的驾照，我寻思着开出去溜一圈呢。你可拉倒吧，永远有多远你就给我滚多远。大家都睁大眼睛看好了啊，我可没动手，这水果可是自己挂我嘴上的。废话这么多，拿着直接走就是了。这条街有谁敢拦着俩？大哥，你走慢点，等一下我怕挨揍。你别笑。